好，兄弟们，好久没给大家发视频了。我们可以看到身后这台是保时捷的 GT4 RS， 当时也是选配了190多万，基本上是除了一个防滚架以外，基本上都是满配了。这台车呢，也是从718演变过来的 GT4 RS， 它的原型车就是保时捷的718，但是这台车搭载的也是和保时捷911同款的水平对置6缸4.0的一台自然吸气发动机。我们经常都在别人的视频里面看到碳纤维的机盖啊，为了极致的轻量化，甚至连这个标它都是一个贴纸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它不是一个金属牌啊，是一个贴纸。我们可以打开机盖看一下，非常的小。这台车在纽北的圈数是非常之牛逼的，简直就是一个赛道利器飙车。你们那些性能车别来了，法拉利也别来了。都是垃圾。我们可以看到地上的这一堆配件，这一堆的油液，4000多公里的车要做一个大保养。接下来我们沉浸式的体验一下。我多愁善感，但热情奔跑，世界交错的人。让我看到了我，看到了我，那热血依然沸腾着我的脉搏，看到了我，看到了我，快乐我慢热，勇敢的风雨。我要飞出天空海阔，我。匆忙的世界，来不及了什么？我知道漂泊的人心中都有一场火，有看到我，给了一个拥抱，我的承诺，永在执着。你看到了我，你看到了我，是哪一种颜色？悲伤或快乐？疲劳了一点，眼神变得不再那么清澈，热血依然沸腾着我的脉搏。你看到了我，你看到了我，哪一种什么？快乐或慢热？你看到的我，你看到的我，哪一种颜色？悲伤或快乐？也许老了一点，也许变得不再那么。